可夜空只有美丽的星辰，走过了天算各一半的旅程，我淡薄的心才能变得丰盛，心会累，爱会冷。我们的队长现在都沦为网吧的网管了，怎么说话还这么刺耳呢？现在没了一叶知秋，好像没人认识你了。帅，不像你那么高点出风头，你却还是没人认识。过惯了别人伺候你的日子，现在反过来伺候别人还习惯了？你要是现在出门，就跟重新开始一样。薪水你们猜怎么着，跟应届毕业生一模一样。帮助的两个人互不相让，还是相爱分享一生，不爱热闹喜欢两个人，就我们两个人。好久不见。在浮动不安世界里找到安稳。我先站队了，要不要一起折腾？我这方面没什么天赋，抱歉。今晚我想留宿，过分吧？行，只要有床就行。结算下。抚慰就是暖暖静静的拥吻。一周的家务。哎。都我吧。体贴是偶尔，准你不像情人。我从小自不聪明，结果人到三十。这是感情必经的过程，只是有人就放弃，也有人愿意再等。我打算放弃星辰大海了。等一个发现，等一个感动，让爱在沸腾。就算很在乎自尊，我们依赖彼此，不得不承认，放弃自由。我以为我本可以带着去墨西哥经历三次的罪恶，可连这点都没有做到。还是相爱分享一生，不爱热闹喜欢两个人，就我们两个人在浮动不安世界里找到安稳。大不了重头再来，我会全力以赴。一如既往如你，逆境中走向光荣，一如既往如我，归来从未变初衷。一如既往如你，就算离去也从容。一如既往如我，故事写着最终，平庸不止于平庸，巅峰不甘于巅峰，约定下来与你我再相逢，如今
起归来比去时汹涌，生气了难过你别超过三分，看一眼野球无力自救，脸别这么大。我曾见过传说，一如既往如你，逆境中走向光荣，一如既往如我，归来从未变初衷。本次卖场试验圆满成功。我们的征途是天山大海。故事写着最终，等我休息半个三四十年的距离不代表需要三四十年去赶超，我和同事们努力的意义奇异也正在于此。人生可以有很多种选择，是选择更有前途的未来，还是留在随时如此的当下。这无数的人有无数的人，无论最终怎样选择，只要遵从内心，都无关对错。心怀荣耀，即战无不胜。迄今为止，不负所托。